会当互一个人按这个恶人变做啥物？好人啦吼。佫会当进一步按好人提升，佫成为善人、善人啊。最后会当做到啥物？圣人吼。下面咱来看第一条吼，不杀生。不杀生最重要当然是袂当害人啦吼。啊，为什么先可能袂当害人呢？因为咱人是距离佛道的因缘上界近吼，佫嘛是咱人去成就的吼。咱讲成佛机会上界大吼，咱情况吼，佛陀吼，佛陀世尊伊嘛是伫咧人道内底发这个菩提心吼，成就佛道的，是不是？啊，所以要杀人这个罪上重吼，啊，不杀人，用按咱最初吼不堕胎开始算吼，最后嘛爆发讲因为非法的手段提早结束性命这个安乐死吼，所以讲咱知影，伫佛教内底啊，这个戒律吼，堕胎啊，甲这个安乐死呢，拢是不允许的吼。那一切法是因缘而所生吼。那每一个人的性命，一旦伊存在了后呢，啊，伊就有伊因缘吼。所以讲，咱袂当提早来做一个不自发的这个结束。其实你做到不杀生，上界重要就是爱开发咱的这个内在什么心，慈悲心吼。啊，咱慈悲心呢，如果会当真正开发的时阵，要这个不杀生，就真容易啊吼，就很容易。那咱注意办法，想问会当怎么样素食吼？那发界一切众生，是不是拢是同一个生命体吼？都是同一空性的吼。咱贪生怕死吼，惜命。那一切众生嘛是共款，拢爱惜家己的性命。如果咱若进一步，无去食众生的肉吼，咱会当素食；无甲众生来结恶缘吼，安尼就当转化这个咱讲一个刀兵劫啦吼。那无这个刀兵劫，自然就没有这个极义劫吼，啊无这个机警劫吼。咱若知影每一摆，如果若有战争的时阵，人一定真容易会产生这个瘟疫嘛吼，啊有一些或一寡疾病。啊嘛，拢会当有即个饥饿的吼，无物件通食。如果每一个人拢会当持好即条不杀生即条戒，安尼呢，这个刀兵劫、极义劫、激情劫，即个种种的结束，就会当结束。啊，接下来吼，那注册上面呢，对不杀生即条戒吼，如果按这个更较积极的方面来做一个开始吼，伊讲。咱不但无去杀生，那个众生结恶缘，佫进一步爱安怎救护生命吼，生息环境吼，咱就爱保护生命、保育物种吼，来延续性命这多样性吼，佫爱珍惜咱这地球这资源，啊，甲保护环境。咱知影吼，咱这几年来环境的意识吼，非常的是袂重视吼，咱所大这个地球啦，伊提供咱种种这个资源吼，可是呢，目前的危机嘛渐渐在出现吼。比如讲，特别是这几年来，这个南北极的这个冰山啦吼，渐渐咧渐渐的在融化吼，所以讲生态这个结束吼，已经出现伫咱面前吼。像讲，如果这个冰山一直融化吼，地球安那会继续发烧吼。那北极熊吼，伫40-50年内底，可能就会绝种起来。嘛人安尼讲吼，讲这个北极熊的命运吼，就是咱人类未来这个命运吼。所以讲要如何来拯救咱的这个地球呢？要如何来延续生物众生的生命吼？咱每一个人拢做到吼，咱就是讲按咱日常生活当中吼，做一寡小动作就可以做起来吼。比如讲，咱尽量用这个手巾来拭汗吼，认真来做这个资源回收吼，
养成这个随手关灯关水的好习惯，会当尽量来使用这个再生纸。如果每一个人拢会当按这日常生活当中这个小小的动作开始来做安尼每一种人这心力，甲种人这行动咱地球暖化这个问题相信一定会当得改善。这嘛是属于不杀生方面，也是属于做好不杀生这条街第二，咱看不偷盗不偷盗的意思就是讲，毋是属于咱的物件，咱绝对无用这个非法的手段去变成咱的不允许有人甚至安尼讲会当做到一戒不取毋是阮的物件，就算讲是一粒菜籽小小的一个菜籽咱拢袂去甲领单。那伫古早时代远古时代有一条代，大家拢持守得真好所以讲当成社会风气真好。因讲迄个时阵拢会当做到路不拾遗啦搁啥物夜不闭户就算讲有人无小心把物件落来路伊等下回头搁等下找迄物件，伊还会会遐，无人会去甲摕走因为大家拢袂去偷别人物件，袂去抢劫，所以讲暗时你困拢会当真安心，根本就免关门咱想看是这种生活，是毋是咱感觉真有安全感非常有安全感。所以讲日子嘛会当过甲真安心，所以讲大家是毋是有必要来共同持守这条不偷盗这条街，是毋是？是事实上嘛，按这方面的角度来讲，这个不偷盗这条街，伊讲咱除了无去偷摕、抢劫别人物件以外，咱搁来进一步随缘进入来尽我们的力量来做什么？济施之财来奉献社会，来消除咱这个贫苦甲饥饿。其实咱这个社会就是讲这个世界。有时咱发现讲善下这个富有就落差足大的富有的人富有甲趁海趁山趁海善起来人连三顿拢无得食无得食无得困无得穿目前咱的条件搁算是袂歹这个情况之下，咱会当随分随力做这个啥物社会的公益做社会救济。如果安尼咱伫咧持守过这条不偷盗这个街东时咱会当互这个社会上一寡这个孤苦无依这个众生会当得到幸福甲温暖，是不是？应该是啦下面咱看不邪淫不邪淫的意思，咱搁讲了除了夫妻正常的关系以外我再去做这个不如法的这个招数无搁再后面来了如果每一个人拢会甲不邪淫这条戒持守做得好是毋是每一个人的身体拢会很健康，心术拢会真端正注释上，他更从这个角度甲咱开始讲，除了进一步，搁会让进一步做到敬爱家人敬爱家人，尊重信任精进仁慈尊重信任，来建立咱安和社会。咱我也讲过讲，除了正常的这个夫妻的关系以外，咱无搁再学未来无搁再招数。那么伫家庭内底会当家庭内底咱每一个分子大家拢会当互相的尊重互相的信任。那去到社会伫团体内底咱每一个人咱每一个人拢会当互相尊重、互相信任。咱想看卖伫家庭内底，咱甲每一个人拢会当互相尊重、信任。伫社会嘛是共款会当甲每一个分子拢会当互相尊重、互相信任。如果安尼，咱的家庭气氛是毋是会当很和乐很温馨？那社会
对，一片祥和啊。这是关于不邪淫这条界。下面不妄语吼，这条界内底包括一条大甲4条细。大条就是讲不讲什么大妄语啊，大妄语啊，这是一个较大的。伊是讲我是有做吼，我是阿罗汉，甚至讲我见到某种的境界。讲其实的无非就是讲要贪什么，贪名贪利啊，贪多人的重用。如果咱我当时啊讲的时阵，咱会当注意到讲不要恶口吼，就是讲莫去骂人啊吼，啊不要妄语，就是讲莫讲白菜话吼，啊讲一寡无影无这个代志吼，讲甲一大堆。咱不两舌，就是讲莫去讲。不要去挑拨是非啦吼，或讲就是讲不绮语吼，莫讲一寡无细散代志吼，没有意义的事，没有意义的话，这就是不妄语内底这一大思想吼。那注册上伊嘛咱开始讲不妄语，按这个积极的方面，咱不该做到讲说什么诚实言吼，那个能够善意沟通吼。咱念念呢，爱保持这个善意吼，互相转换做这个善意，也就是讲咱人甲咱人中间呢，咱沟通的管道是毋是拢靠着这个言语，是毋是？哦，那咱要甲人讲出的进前，一定爱提升咱自己中，必须爱按咱的情况内底发出真正诚恳的这个善意嘛，吼，咱每一件拢会保持咱的诚心，甲咱的善意。如果若安尼，咱讲出每一句话，一定拢是真柔软、真好听吼，会去伤害着别人，嘛互听着人会起这个欢喜心。这是第4项关于不妄语吼。那第5呢，就是不饮酒吼。那5戒内底特别制定的不饮酒这条戒吼，那咱政府也有这个公卫局吼，公卫局伊有个啥物？香烟啊，卖酒吼。那为什么佛世尊吼，佛祖师伫遮甲咱讲，咱袂当啉酒呢？啊，有人就安尼讲讲，这酒是菜啦吼，为啥袂使啉吼？酒是菜啦吼，有道理无？听起来是有道理的吼，伊也毋是错的啊吼。啊，答案就是菜是无问题，但是呢，啉了后，伊可能会做出错的代志出来，哦，造成错的事出来。啉之后，咱会当意识就安不清楚嘛，吼，迷迷糊糊，咱的心智就会乱。咱即个时可能在糊里糊涂当中，就讲错话，做唔着代志，这拢是有可能的，吼，有可能的。所以讲，不饮酒这条界的范围，其实，不只是讲，不喝酒吼。伫个大智度论内底，有安讲，凡是这个干的也好啦，吼，搭的啦，吼，吃的、淡的、清的，吼，啊，甲无的、浊的，凡是会当使人迷乱心性，这拢叫做酒，吼。安尼讲起来，抽烟算不算饮酒？算不算？吃槟榔呢？注安非他命呢？最近大家都晓得大麻吼，大麻事件吼。这是不是拢是属于这个饮酒的范围，是不是？哦，它会迷乱你的心性。所以讲，咱伫讲不饮酒这条界内底，除了不饮酒，咱还佫不能抽烟，不吃槟榔吼，不吸毒啦吼，大麻这个都不行的吼。注册上在这里呢，伊嘛甲咱做一个比较积极的角度来开始讲，咱不饮酒，更较爱做到方面，降低。尽量降低吼，来清净心心吼，清净我们的身心。不喝酒，更较好的就是讲，咱爱保持正知正念吼。什么正念呢？就是讲，咱的念头非常的正确吼，拢袂叫走正去吼。什么正知呢？就是讲，万一咱的正念如果若叫走去吼，咱会当用上紧的这个速度来观察、来发现，赶紧来救人吼。如果咱会当时时刻刻拢会当保持正知正念吼，咱相信咱的内心呢，
会当时常保持真清净。那以上是五戒即个内容。啊，所来咱要讲修戒完，要安怎修戒？修戒真要紧啊！但是修完戒啊，回去要实践这搁较要紧要顺利来修戒，有三种的力量，有三种力量。咱拄仔讲过讲，修戒是以这个意志力来做主导这种一点爱咱，咱的意志来坚强，需要有两种的力量来帮助。第一个就是健康正确的知识的力量那咱爱事常呢听经闻法，听经闻法来事常来思维善法。咱爱事常的方法来用功修行，由这个闻思修由闻思修来产生。如果意识无正确、不丰富呢，咱的意志力就真容易来动摇。另外就是清净甲善净情感的力量。那因为有真侪人修完戒以后，心肝内就会感觉讲受到啥物物件甲拔掉的，有没有？未受戒之前较搁好想戒就感觉讲真侪这障碍感觉真苦恼。那以前我想要创啥物就创啥物拢无挂无碍修完戒以后就行东行西啦，烦恼东烦恼西。那情感的力量就会很萎缩，整天拢充满这个怀疑怀疑讲我到底有犯戒无犯戒还佫有充满伫个悔恨当中也会讲我无代无志，哪会去受戒为什么会受戒？是讲就会讲我为什么去犯戒？所以这种的怀疑甲后悔情感这力量，会渐渐互咱的意志力会去动摇。像即款受戒无得到好处，确实先去得到这个害处安尼就很不划算安就比较可惜啦。咱来知影修戒，伊上界大的好处就是讲，其实咱修完戒以后，正确应该就是讲得到一种净明的力量，就是一种善净的力量，就是讲清净而明白原来还未受戒之前呢，咱可能咱的内心佫会丢度，佫会挣扎讲到底是要安要不要反正我还未受戒，我吃一粒来食嘛袂安怎啉酒嘛袂安怎可是呢，你受完戒了后，就毋免佫丢度根本连想就免去想受戒一种好处就是讲很痛快，就是讲敢若讲死回来啦死回来这种死回快乐，毋知大家毋知体会到咱不同时很多人都有对回来习惯那未叫着回来时阵呢，拢会但是讲咱毋知当时会去标着回来当咱标着回来了后，就毋免佫去想这个问题咱只管10死回就好是不是？标着咱当时就好所以讲修戒这个痛快在讲，就是讲毋免佫再讨论，毋免佫争论这件代志袂当做就是袂当做这是已经决定的代志咱人生内底上界快乐就是讲对这个代志已经做了决定上界就是讲未发生之前，未受戒之前你会当做，嘛会当卖做，但是呢，修完戒以后呢，这些代志你就毋免佫再考虑杀、刀、淫、顶这些代志，拢是共款，根本呢连想就免去想连动念、动这念头就免啦愈发毋免放心肝内伫遐去挣扎。这种愉快的代志呢，天下难有当伫修戒完戒了后，迄种心中几乎没有疑惑、丢毒迄款善境是一种真好的感受这种感受呢，非常的清凉干净利落的感觉，是帮助咱的这个意志坚强伊是一个真重要这个因素。希望呢，将来大家伫咧修戒、咧持戒，你甲用这方面来努力安尼咱持戒起来就是真轻松真如法，而且会当真正得到这个修戒的好处大家
家会当发心来想我家，这是一件真好诶代志吼。那大家知影即摆社会即个风气受到真济即个因素诶影响吼，风气越来越差吼。咱大部分诶人拢敢知影去追求咱眼前诶快乐，袂去担心讲将来有啥物后果吼。即个道德观念、道德观念吼，愈来愈不存在吼。即种在即种社会风气之下呢，咱大家会当发心来受这个五戒，这就表示讲，咱有反省到讲，身为一个人，必须爱安怎做，必须要怎么做。啥物是五戒呢？五戒就是咱人甲这个精神吼，一个真无共款所在。咱大家想看卖吼，这畜生精神因敢会是咧讲，就是教讲爱去受五戒，对无？只有人才会安尼想吼，而且人真需要安尼想。安怎讲呢？因为咱人是比这个畜生搁较破坏动物，对啊对。如果往好方面去做啦，伊会当成佛啦吼。但是呢，往歹方面去做，伊嘛非常恐怖，伊会当做这个魔王，像以前秦始皇看台湾一个人咱最近的希特勒、毛泽东，即种杀人魔王，因若起恶心的时阵，就会安那灾情惨重造成真可怕这个业出来所以讲，只有人有智慧去反省，咱自己爱去受五戒。而且也只有人需要爱去安尼做，因为呢，精神呢无即个五戒那畜生有受五戒，甲无受戒差别无大因拢只是过伊三顿尔，讲过伊性命尔会袂进一步讲有即个善业甲恶业，只有咱人才会安尼所以讲咱发心来受戒呢，就表示讲对咱拥有即个身份有一个真深刻的认识。咱如果做人，我们做了知道做了就是要这样爱哭花嘴而且呢，咱受过五戒，持五戒即种代志，讲是咱人类的即个特权咱今日如果反省到即个特权，是真无容易利用即个机会，咱来公开表明咱的态度就是讲表示，我们要昭告天下。按今日以后，我的人生观就是安尼宪法就是我的价值标准，以道德做一个标准，以善行做标准，算是讲对咱自己的一个交代，也算是讲对咱道德伦理的一种坚持。就是讲这种坚持呢，非常的可贵因为伫咱现在这个社会呢，如果咱来当安尼做，就算讲就算是一股清流将来咱把这股清流带入社会以后，就会当影响到别人所以讲大家不要小看，就是这个小小的行为伊对现在社会来讲是一个真大这个帮助讲是一个真有意义的代志，希望大家拢会当珍惜大家拢会当发心来受戒，发心来持戒过着清净、欢喜的这个日子接下来，这个结语咱在现经典中，我们教就是讲，菩萨有一种为承许善，都要与众生怎么样？与众生共就是讲，甲众生斗阵来分享。这种开始真简单，伊用开展咱的心量引导咱行向佛道上较紧的一条路，也就是讲菩萨道那佛陀时代有一个帕婆摩罗子，捌听过无？一个尊者伊是王子出身皇族出身，伊7岁就出家，那出家以后就证到这个罗汉果非常有成经。那有一天呢，伊伫一个安静的所在呢，静静伫思维一个问题，伊就安尼想讲我这个色身我这个色心是多么的不坚固我这个色心是无常的伊是生灭的，一定它会坏的我应该爱用什么方法来有这个坚固法呢？什么是最坚固的
伊就想了上个这里伊就答应讲，对，我应该呢爱舍弃阿罗汉身来追求菩萨道。我会当用我的诚心甲气力来做生众事来服务大众，来供养三宝，互大众生呢拢会当安心办道安尼才是正确的。塔婆摩罗子当时伫咧僧团内底做这个点做做点做。这个故事对咱有真大这个启发。当咱伫咧更生业尽的时候呢咱不妨把这个问题那个情况昨天的我们你到底去哪里了我到哪里叫到在哪里？可以吗？过去的追不回来了明天的我们呢？下面人大多建功都拥有这个健康的身体还有元气焕发那伫咱这么有限、这么短暂这生命咱会当积功累德的时间、的机会又搁有偌济呢？所以讲，咱如果思考到这必然一定会开发出咱的菩萨道。什么是菩萨道呢？第一个就是讲会当找到这个修功德的机会，咱一定爱真积极积极、不拖延的来去发心因为生命是袂当太不会等待的，咱要做来赶紧去做第二就是讲，咱若有一点点这个功德，拢愿意分享对我有恩的众生就是讲能够善报四重恩分享伫咧苦难中过日子的这种人，就是啥物？下济三途苦那修改功德，殊胜行地下道的众生，有法度人修着这份功德无？恶鬼道的众生呢，伊嘛同款修到这份功德畜生道嘛修袂到这份功德所以三恶道的众生都没办法修这份功德。那人道内底呢，有真侪人无这个机会咱这么有幸有这么大的收获，互咱以最虔诚、真慷慨来回向四生九有八佛三海，回向八百一切众生，拢会当同生西方共证菩提。今日咱甲大家讲到这希望这堂课呢，对咱要去受戒这个菩萨呢咱会当有所帮助。将来你受戒你当做唔使驾轻就熟，就较了解，能够容易进入状况，直接做好大位，各位让受戒能够得上品界。阿弥陀佛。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